啊！你袜子怎么不会掉？怎么会掉？那整双袜子啊，都做360度立体检查，而且袜各个地方呢，都做一个指滑胶。Oh no！ 失忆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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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你袜子怎么不会掉？怎么会掉？啊，这样运动一整天，脚不会热吗？ 那还很臭呢。为什么？<笑>我们这个袜面是采用冰丝的面料，穿起来冰凉、舒适又亲肤。我们这个袜底是采用高棒的毛巾布，所以穿起来不止止滑、吸汗又很舒适。我们的整双袜子啊，都做360度立体检查，而且袜各个地方都做一个止滑胶。袜子也是整双弹性的哦。 所以啦。